不是，我有个事挺费解，以后告别吃辣了。你不吃不了吗？你天天吃糊涂粥。我好了呀，关键是我如果再不好，咱这辣椒都得烂啊。浩浩，你直接把辣椒给做了呗。我都给你炖了呀，卤料都卤完了，你让我改菜。你说这话就不负责任。那甲方让你改方案，你说你改不改？小金妹儿，来把辣椒切了。你不是养过大牛排，你让我砸副辣椒？你冰雪聪明，你会指来心。拉倒，这不难。那也得压上去，琢磨琢磨咋整呢？你咋整都行，越辣越好。这些辣椒够吗？够呛。都切了吧。多切辣呀！哎呦我天！你打算改啥菜啊？我今天要做一个很大胆的尝试，鸡蛋，还有鸡爪，好像挺好吃。跟我逼逼饭。好，超哥帮我盛出来，你们整点就是。菜要往里倒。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了吗？把东风炒了吧。开始吧。要了。多加点蚝油，剩色红配绿，能吃辣不能？肯定的，这就是四盘菜，不是，这是三盘菜。你临时改菜，我就想了个好办法，牛排、鸡爪还有那个鸡蛋都用这个炒。都干净点了，喜欢烧油煎牛排，我得一点点。我往里倒一半，剩下的炒鸡爪还有两道菜呢，别都倒啊，别都倒。哎呦，还得来点卤汤。哎呦，哎呦，鸡爪也泡到水，虎皮也出来了，炒了。还有小黄豆，五一鸡爪，辣黄豆。哎呀妈，还加呀？不够，这颜色有点没上来。又加这老汤，边炖边吃。反正我能吃小鸡爪。先给炒粉，先给炒粉。你先泡饭，来一口带黄豆来。这小菜太漂亮了，入口即化，能不能放过我？我是过瘾了，凤姐是上瘾了。哎呦，我太爽了！这不能再吃了，牛排一点没照，这是我爱的辣度。哇哇哇！呜呜！哎，我太照顾了。哎呦，香乖了。我看王奶拿辣椒拌饭咋那香呢？啊，咋那香呢？老成功了，嘎嘎赢了！这就到我手里，这叫金钱饭，这才是过饭的东西吗？妈的，你看你这脑袋！嗯，再来一口。渐渐的，这厨怎么像王奶？你们现在对我是太溺爱，想吃啥给做啥。哥，你话别说太早，明天来别骂我就完事儿。明天咱都来不了。